下面呢，咱们通过例题来共同看一下导数定义以及它在解题当中的重要作用。先看第一，好，大家看第一小题 ，f(f0) 等于几啊 ？f0 是4吧，对不对 ？f0 是4，那么再看f(f0) 就等于 f4 了。f4 从图上看等于几啊？等于2，因此第一个空填2，对吧？再看第二个空，这个表达式的意义是什么呀？根据导数的定义，大家看是不是指的是在这个函数在 s 等1这一点处的导数啊？导数值1这点处导数值是多少呢？注意到这时候 f(s) 图像是一条线段 AB 直线，那它上面任何一点的导数值，事实上都等于谁啊？这条直线的斜率是不是？应该是多少？看看直线 AB 的斜率是几啊？-2，因此第二个空答案就是-2。这是北京市曾经考过的一道高考题。大家看导数的定义啊，在高考当中的考察当然是非常简单的，因为它在高考里面的要求是 A 级要求，只要大家了解它，知道这个定义，能够知道它的含义就可以了。因此这方面的有关问题，大家不用在学习当中要注意，不要围绕着定义来做过多的研究。重要的是第二小题这种类型。好了，咱们共同来看一下，过原点做这个函数的切线，让你求切点坐标和斜率，那事实上就是求切线方程了。注意，求切线的题啊，大家都知道分两种类型，有关切线的问题。第一种类型啊，切线的问题，第一种类型，给出切点的求切线，给出切点的坐标求切线非常简单，只要直接根据导数的几何意就可以得到答案。第二种类型就是刚才咱们这道题，过一个定点做切线，如何求这条切线方程？没给切点，咱们操作的步骤，第一步是设切点坐标，比如咱们设它是 S0Y0，第一步设出切点坐标，根据导数的几何意，那么切线的斜率 k 就等于这一点处的导数值是它。第二步，我写出切线的点斜式方程。第三步，我只要求出 S0Y0 来就可以了。怎么求呢？这条直线 L 过原点，因此00符合它，带进来。并且点 P 是切点，它是不是一定在函数 f(x) 图像上？所以它的坐标满足 y 等于 f(x) 的解析式，从而构成这个方程组，解出 S0Y0 来就可以了。那么把它带进去，大家看到 S0 这个负号约分了，所以 S0 等于1，那么 Y0 呢就等于1。那么这两个空大家都可以填出来了。
第一个空切点坐标就是1 e， 切线斜率是 e。过定点的曲线的切线，咱们分着3步来完成。第一步，设切点坐标，求出这一点处的导数值及切线斜率。第二步，用直线方程的点斜式表示切线方程。第三步，联立2个方程，解出切点坐标，从得到答案。大家要把这个过程规范下来。那知道了第2小题、第3小题，大家就会了，和第2小题一样。直线是它一条切线，求 b 是几？那咱仍然是设切线，像刚才第一步设切线坐标，切点坐标是 S080，并且那它的斜率 k 就等于 S0/1，对吧？烙印 S 导数是 S1啊。第二步，写出切线的点斜式方程。就是它。那给了一个斜率是1/2了，那所以这个切线方程大家看 S0/1x 减去1加上y0，是不是它？那 y0 那就是根据刚才的意思，那就是烙印 x0嘛。所以 S0/1等于1/2，那烙印 x0减1就等于 b。马上得到 S0等2，所以 b 等于烙印2减1。b 等于烙印2减1。对导数的定义和它的几何意义的应用，大家掌握例1这种类型和有关的方法就可以了。下面看例2。求下列函数的导数，这是应用导数来解决数学问题的基础，所以呢，例2这种类型大家务必要过关。大家看这4个小题的应该怎么来求它们的导数。先看第一个，这其实是一个复合函数导数，对不对？首先应该把3减 2x 当做一个整体，它的1/2次方求导。那么就应该是1/2倍的，就看成 u 的1/2次方，是不是 ？y 等于 u 的1/2次方，先对 u 求导，那就是 y 撇等于1/2 u 的1/2减1次方，属 u 的负2/1次方，对不对？然后还得对谁求导 ？u 再求一次导 ，u 是3减 2x， 它的导数是多少？负2，因此还得乘个负2，是不是？那么这个同学犯的错误就是没有对里面这个函数求导，因此答案应该是多少？应该是等于负的根号下3减 2s/1啊。对复合函数求导这一点是容易错的，希望大家注意，并且对复合函数求导重点掌握一个函数 f 与一次函数的复合，这也是高考的要求。其他的过于复杂的复合都不做要求。第2小题，这个大家看 s 方，这是一个乘积的导数 2s 乘以它加上这一项没错是吧？用乘法公式。那这个呢？第2项呢？第2项咱先不看这儿，应该是加上多少 ？x 乘以ln 2，但是还有一个2，是不是这得乘个2？是不是？
这样才对。那么这一项也不对。求导的时候注意，因为对于 y 等于以2为底 2s 加1的对数，这也是一个复合函数，它的导数那就应该是等于谁啊？首先对log以2为底的对数求导，那就是 2s 加1 2s 加1哈 2s 加1乘以 log 2乘以 log 2，然后上面呢，然后就它再对 2s 加1求导，它的导数是不是2乘到这儿，仍然是一个复合函数求导。看这两个小题，纠正一下没做好的。再看第3个小题，这个同学求的，首先用除法，是 2s 等 t， 你看这个表达式是不规范的，大家注意。你看你是2的 s 方等 t，ft 等它既有 s 还有 t， 就这个表达式很不规范，这样写不合适。那怎么求呢？咱共同来看一下。f(x) 等于 s 分之 e 的 2s 方减1，大家看，所以它的导数根据除法的约它法则，这是 s 平方，对不对？然后分它的导数，e 的 2x 方减1的导数是不是乘以 x 啊？减去那 s 导数乘以 e 的 2s 方减1，s 导数是1，对不对？就这个。它的意思是对的，底下啊，一层一层的求，上面再看1的 2x 次方减1的导数是谁呢？负1的导数是不是0啊？对1的 2x 次方的导数，是不是咱们再多写一步是这个，对吧？那它的导数呢？是一个复合函数，先是2的 s 方等 u， 的 u 次方导数是不是它本身啊？但是 u 等于 2s 再求导呢，是不是2这是？那再乘以 x 减去 e 的 2s 方加1 x 方，这就是这个函数的导数。先把前3个小题对照你自己的解题过程纠正一下，可以了吧？再看第4小题 ，y 等于 sin 4分之 x 的4次方加上 cos 4分之 x 的4次方，对它怎么求导呢？要是直接求导啊，这就有点麻烦，你看了吧？4次方还是复合的，并且还有正余弦。咱们求导数的时候，有一个很重要的问题需要大家注意，就是说，当你对一个函数求导，直接求导比较麻烦的时候，注意，你可以把这个函数解析式化简以后再求导。比如这道题啊，咱们应该先用三角函数公式把它简化一下再求导。怎么简化？你看我是不是可以把它配方？配方一下是不是这个平方差公式？那利用完全平方公式配方以后，这是1是不是？1减去这个呢？这是1的平方就是1了。这个呢？2分之1倍的 sin 2分之 x 的平方。为什么呀？大家还记得 sin x sin， 比如2分之 x， 我是不是可以写成2倍的 sin 4分之 s cos 4分之 s， 这是不是2倍角的正弦公式啊？
接下来我再对它用降幂的公式，sin 2分之 x 平方等于2分之1减 cos x。那么整理一下，1减去8分之1，这是吧？有个1/8，那咱化简称，那就是7/8，那加上1/8倍的 cos x， 那事实上一求导啊，所以它的导数7/8的导数是0，而这个导数呢是-1/8的 sin x。先简化再求导。通过这4个小题，大家看，大家应该注意的问题是：第一，对于复合函数求导，一定要从自外向内一层一层的逐步求。事实上，复合函数求导，大家重点掌握这么一个复合函数，它的导数，那就等于 a 乘以 fu 的导数，这儿是 u 等于 ax 加 b。先对 f 求导，再对 as 加 b 求导。as 加 b 的导数是不是 a 啊？别丢掉这个系数就可以了。重点掌握这种类型的导数。咱们考试考复合函数求导，也重点考察一个函数跟一次函数的复合。注意的第2点，当一个函数的解析式直接求导较麻烦的时候，建议大家先考虑能否把它化简，通过恒等变形以后再求导，可以减少运算量，甚至减少求导的次数。那么以上2道题啊，是关于导数本身的问题。下面看例3，大家先对照一下导数求对了没有，看看。首先得用乘积的求导的运算法则，就是上面这一步。然后注意有个复合函数求导，所以有个系数 k 别丢下。大家看第一步，切点方程是不是 y 等于 x 啊？是这样吧？知道切点，这点导致是1，是不是？那这条切线它的斜率就是1啊。那0 f0 其实就是0吧？由过0点斜率是1，因此切线方程呢显然是 y 等于 x。y 等于 x。怎么求它的单调递增区间呢？单调区间呢？刚才咱们有定理了，那要求单调区间，关键就是解导函数大于0或小于0的不等式，对不对？导函数有了，我得它大于0的解就是增区间，小于0的解就是减区间。那我不妨大家看，我令 f 撇 s 先等0，大家知道，如果它等0的根，实际上就是它大于0或者小于0的分界点，对不对？因此先求导函数的0点，这是咱们一般情况下解不等式的一个一般的步骤。它等0，即 kx 加1等0，因为1的 ks 方大于0的 ，ks 加1等0，知道它等0了，就知道它大于0小于0的解集了。但是大家注意，这是个一次方程，那么咱要解它，是不是需要把 1
移到右边去，把 k 给它除到右边去的 ，k 只是不等零，那它的根 x 就等于负的 k 分之一，这不等零嘛？那啥时候大零，啥时候小于零？这就有一个问题，比如说你要解 k(x) 大于负一的话，能不能 x 就大于负的 k 分之一呢？对不对？这样为什么不对啊 ？k 的正负不知道，因此咱要解这个不等式，是不是得用不等式性质啊？正负不知道，不等式性质没法用，因此这个题这样解不行。之所以不能够把 k 除到这边来直接，是因为 k 的正负不知道，因此咱们分类讨论的标准就是 k 与零的关系，不等零 ，k 又不等零，因此分两类 ，k 大于零或者是小于零。那么当 k 大于零时，大家看 x 大于负的 k 分之一时，导函说大于零 ；s 小于负的 k 分之一时，导函说小于零。所以 f(x) 在负的 k 分之一到正无穷上单调递增。在负无穷到负的 k 分之一上单调递减，这是 k 大于零的时候。